来，今天晚上是我们男一号来给咱们老板娘煮瘦肉粥啊。对啊。嗯。没有。来，开一下。粥已经开了。哎，瘦肉，哎呀，就是瘦肉，加一点姜，就加一点盐就可以了啊，什么都不放啊，清淡为主啊。现在还要给它煮开一点，煮那个米开一点，对，不然的话太硬了。你来的这么合适啊？哦。老板娘，在哪里吃？在这里吃啊，老板娘。哎，刚出来就可以吃了。要吃好、喝好、睡好啊。必须的。慢慢吃。你煮的呀？对吧？今天晚上是哪里好煮的？吃好、喝好、睡好、身体好。哎。啥都好。吃饱、喝饱、身体健康。哎，你好，我好。大家好，我们三个就是看条件看名字哦。那我不好意思吃哎。别敢看老板娘吃饭啊！进去，明天没放盐没有？月底到了，还没有哦。别人进去、啊，月底快到了，你敢看老板娘吃东西啊？明天也是哦，一个个都不发工资给你们，等一下。我的丈夫。这是我的床铺。你今晚不睡直播间里面地上了吗？不睡了，人少了就睡这里。今晚上可以吧？能睡沙发吧？对呀、啊，多么奢侈的。这段时间一直睡直播间的地板上，是吧？今晚上终于有沙发睡了，升级了，感觉到好有幸福感。你们都那个地板每天晚上每天都在那里踩，我也是在那睡。那你不垫东西吗？你就直接睡上面。不垫怎么睡？不垫的全是你们的脚气。香啊，是不是？看一下我们侦查，侦查在干什么？哦，哟，吃的太用力了，叫的都听不到。吃吧，刚下播，然后吃一点宵夜，吃完宵夜一会儿村长上来，还有几个视频还要弄。1点钟了，下班收工回家。Yeah.